先问问大家，平时大家睡觉打呼噜吗？哎呦，说实话啊，这个我大王哎呦了啊。我觉得大王肯定要打呼噜。我倒是觉得我不打，但是一般我住酒店，隔壁的那个住客都会来敲我门，说我打了。我打呼噜把自己吓醒了的，把自己打醒了。因为我睡眠很浅，就是半梦半醒之间，我就听到自己打呼噜，就一下就醒了，醒了以后就开始狂笑。像柏玲玲这么瘦的会打呼噜吗？会。有的时候对会，我自己都知道。有的时候运动完了之后，还有更多打呼噜的时候是喝酒。喝了酒之后晚上是要打呼噜的。那我想要是龙飞要是打呼噜，是不是都很有节奏的？哟，太像了，是不是龙飞？龙飞你打呼噜吗？我会打，因为我鼻炎。鼻炎啊。所以说呢，我在那个睡觉的时候呢，就算我打，估计也不知道。但是吧，我觉得应该流口水比较多一点吧。知道自己打呼噜的人，或者说大部分知道自己打呼噜的人，应该都是别人告诉的，对，自己是不可能知道的。然后我还手机里面还有我之前就是一整夜就录我自己到底有没有打呼噜。方便传给我们吗？那么今天呢，我想告诉给大家，其实打呼噜对你的健康是有危害和影响的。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聊打呼噜那点事儿。没想到人们在睡着之后也和醒着的时候一样，是千差万别的。有的人举止斯文，有的人依然活泼好动，还可能会伴随着一系列动作的发生。而其中一项较为显著的表现就是打呼噜。有相当一部分的人们在睡着之后会打呼噜，有的人偶尔为之，有的人在睡着的过程中一多半时间都在打呼噜。有人的呼噜声只比平时的呼吸声略为深重，而有的人打起呼噜来像马力十足的机器。科学实验表明，这高低不同、时长不等的呼噜对人体具有深刻的意味。曾经有相关医疗机构对2590位35岁以上的居民进行入户调查，并发现打鼾者占1312名，比例为52.2%，其中中重度打鼾者1008名，为38.9%，比例令人相当吃惊，相当于10个人中至少5个人打呼噜，而且至少又有4个人是中重度患者。以前人们都会把睡觉打呼噜当成是睡得好的证明，特别是有些老年人会说别吵他，你看他睡得多沉呢，都打呼噜。不过现在呢，随着人们对打呼噜这个现象越来越了解，可能就会慢慢的有些不同的认识，但是很多时候还不免会将打呼噜当成一件趣事来调侃开玩笑。那么听起来很有喜感，忽高忽低的呼噜声到底背后有着一些怎样的秘密呢？其实打呼噜是隐藏着很多的危险的啊，危险，并且打呼噜本身就是一个病态啊。大部分人都会认为打呼就是睡得香啊，对，然后最多就是可能是鼻炎啊，然后咽炎啊什么的。你要说有什么重大的疾病，我觉得不至于吧。我是这样想啊，就像我刚才跟大王之间，我们说打呼噜，其实是我们呼吸的一种特殊的情况。因为我身边有一次跟朋友去旅游，朋友这个呼噜声跟他这个病呢，可能是比较严重的。就半夜我真是被他那个呼噜声给吵醒了。那吵醒之后呢，其实我并没有笑，而是呢，我觉得他那个呼噜声导致他的呼吸好像是产生了困难。对，然后此刻我是拍醒他的。对，我很怕他突然打把自己卡死了。对。很夸张，真的很夸张。但是这事我真的知道，因为就是以前我妈妈跟我说我爸爸睡觉的时候就打呼噜，一下就停住了。对，就最长的时候他可以数到60、70，我爸爸都没有呼吸。大家说，这打呼噜跟人的长相有关吗？来，那个辣妈，我原来听过一个说法，就是下巴特别短的人打呼噜巨响，脖子短吧？应该伙夫，不是大款就伙夫，还爱打呼。就是肚子大的，肚子大，有啤酒肚的那种。我觉得应该是鼻子长得比较高的人容易打呼。
鼻子高的人打呼噜。鼻子高，他这个就是呼吸道啊，就会往上冲啊，然后呼吸的时候就容易进去那个鼻子高不是应该比较腔体比较大吗？大家说像林志玲这样的会打呼吗？对，林志玲打呼应该是很娇俏的吧？好了，刚才大家呢说了自己的想法啊，也开了开玩笑。不过现在我想告诉给大家的是，打呼噜真跟人的长相是有关系的。那么，到底是什么样长相的人爱打呼噜、经常打呼噜呢？接下来一起来看我们的新闻调查。打鼾，民间俗称打呼噜。要知道，打呼噜这个毛病可不是天生就有的。那到底是什么导致我们获得了这项不靠谱的技能呢？如果是一个人连续不断的打鼾，你会听到一个连续不断的一个鼾声，说明这个人的气道存在的狭窄。那么这个时候对人体的影响呢，可能就是对睡眠的影响，或者是在一定程度上对呼吸的影响。为了便于理解，我们根据专家的解读，运用 AE 手段还原了呼噜发生器的原理。当人进入深度睡眠时，舌头、咽喉和口腔根部的肌肉群会松弛，这种肌肉松弛会使咽喉部组织下垂。当人呼吸时，下垂组织会使气道变得狭窄，并发生震动或颤动，也就有了打鼾声。如果你的气道越窄，这种震动就会越大，而你的鼾声就会越响。我们睡眠中心对病人做睡眠监测，是不仅仅是单纯从声音来判断的，我们是要看到很多的生理参数。既然造成打呼噜的原因有很多，我们不妨就请专家把各种具备打呼噜潜质的人一一列举出来，方便您能对照自己的身体条件，看您中招了没。颈部的比较短的也容易造成软组织的塌陷，出现打鼾和呼吸暂停。脖子粗短的人，呼吸道周围附着着大量脂肪，导致上呼吸道变窄，影响气流通过，因而睡觉时更容易打呼噜。另外一个还有一种人呢，就是下颌比较小的。当然有些人他下颌并不小，但是舌的位置后移的话，也是容易发生呼吸暂停的。如果一个人的下巴比较短小，位于口腔内的软组织就可能被迫往上挤压，造成上呼吸道狭窄，这时也会出现打呼噜的现象。肥胖的人容易出现打鼾，这大家都可能比较容易理解。体态肥胖的人爱打呼噜是被大家所公认的，正是因为他们的脂肪增多，导致了咽腔狭小，进而使空气遭受阻碍，导致呼吸不畅。从西方人跟我们亚洲人来比较来说，亚洲人这样的人种是更容易发生这个睡眠打鼾和呼吸暂停的。不幸的是，与白种人相比，亚洲人更容易打呼噜，因为我们的颅面结构比白种人窄，也就导致了喉部与口腔的通气口较小，容易打呼噜。有句老话说得好，管子细的更容易堵嘛。原来仅从面相就可以辨别谁是一个容易打呼噜的人。这么看来，你是一个容易打呼噜的人吗？你中招了吗？首先，小白肯定中招了啊！小白这种没有下巴的啊，没有下巴，然后脖子又粗又短。哦，对，所以你真的是平时也爱打呼噜。我录了，我练完听了一直听。好，下来发给我们，还真要放啊！发到群里啊！原来我不是打呼噜的人。还有谁中招了？我没有。我发现就照着这样的标准来看，我那个不叫打呼噜，我那叫喘粗气。喘粗气。来，博亚。我确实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在长胖之后就开始打呼噜了。我记得应该高中的阶段都还没有这个症状吧。大学的中后期开始有了。对，其实我也是，我高中的时候比较胖一点，那个时候打呼噜，现在可能这都没有什么脂肪了，它也没有存在这种压缩的过程。然后就让我想起来刘欢老师的呼噜声得有多大呀？没礼貌。天上的星星多么美丽。这段一定要剪掉啊。好，但是刚才专家也跟我们说了，打呼噜是一种病态啊。不过现在我想跟大家说，
凭你的打呼噜声就能知道你的身体存在什么样的问题，大家相信吗？短片里面说你那个呼吸道越窄，你打呼噜声音越大，但是声音我并不知道。我觉得这个一定是有道理的。为什么每一个人他的呼噜的长短，然后声音的高低大小都不一样？我觉得就是反映一个人他的体内的一些反应。对，不管是休息也好，或者身体状况也好，或者他的五脏六腑也好，一定都是相关的。我觉得你说的高低啊，应该是你的声音的高低，所以嗓子好不好是吗？长度应该是气息的问题，唱歌，然后节奏应该是你平时爱好，像付龙飞爱好音乐，就会有一些 beatbox 的感觉。所以我觉得这个跟疾病反应，我觉得太扯了。刚才大家说的其实都很有道理，不同的呼噜声反映着人不同的身体健康的状况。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听一听专家老师来给我们说一说最致命的呼噜声。从来在我们的常识里，打呼噜是一件美滋滋的事儿。那么你印象中的呼噜声又是什么样呢？没曾想，原来打呼噜是一种病态。万万没有想到的是，打呼噜居然还会致命，这是真的吗？郑师傅是北京一名普通的出租车司机，近2年来，因为凭过度劳累的工作，使得他在睡觉时开始打呼噜，并对身体造成了严重的影响。开车一会儿，半个钟头就很困，刚不知道就睡着了，打呼噜，没法开了。开不了了，腿脚我说不听使唤了，到那急诊留院，肯定是要脑梗这个典型了。所谓的睡眠打呼噜呢，在临床当中，除了打呼噜这个现象以外，有些病人还会伴有睡眠呼吸中断的现象，而这个呼吸暂停对人体的危害就会更大了。那么这种问题呢，什么样情况下的呼吸暂停才叫问题呢？是在睡眠状态下呼吸停止超过10秒钟以上，我们就叫它睡眠呼吸暂停。呼吸暂停，顾名思义，就是呼吸出现停止的短暂现象。但是，打呼噜的声音五花八门，我们凭什么才能鉴别出哪种呼噜声出现了呼吸暂停呢？借助睡眠治疗中心的监测设备，我们录下了一段令人恐怖的声音。这段呼噜声中间居然停顿了长达10秒以上，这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的典型案例。这段录音就是来自眼前这位田先生。据他回忆，起初还是因为家里的宠物让他意识到自己的生命可能会因为睡觉打呼噜而遭遇不测。我养了一只猫一只狗，猫不管什么事儿，那狗是每天早上1到6点多就用爪子推我，我老感觉不正常。有一回呢，跟狗逗着玩儿，我躺在地上装休克，好家伙，这个狗就非常着急，就围着我来回转呀跑啊，用2个前爪推动我呀，就是表现的跟我早上的情况一样，推动我，不断推动我。长时间打鼾、呼吸暂停，往往最后会出现心脑血管的疾病。往往这种疾病的这个并发症呢，也是这种病人发生猝死的一个主要原因。究竟睡眠呼吸暂停在生理上又是一个什么原理呢？我们还是通过 A 的手段来还原睡眠呼吸暂停的生理原因。原来，容易打呼噜的人在睡觉中本身呼吸道就很狭窄，一旦打呼噜产生震动，就会导致肌肉收缩，从而阻断了空气的流通，就出现了呼吸暂停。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呼吸暂停这种可怕的现象呢？难道与睡姿有关吗？太恐怖了。刚才呢，专家说了，这个睡姿跟你的打呼噜是有直接关系的。
接下来就引申到另外一个问题上，睡姿问题。接下来我们的编导为大家准备了几种睡姿的图片，我们现场也进行一个调查。来，请看大屏幕，平躺、侧卧、趴着，大趴着大趴着，方向不一样而已。好，来，大家看一看，平时你们是怎么睡觉的？我应该是4和5吧。我也是4跟5这个姿势。你也是4和5的？对。那不喘不过来气儿吗？不会啊，你的脸是这样侧过来的啊。没有，它其实对那个呼吸道跟压住那个心胸的地方是有关系的，有时候对。感觉脖子好难受啊！我基本上我睡觉都是仰卧，就是平躺。对，平躺，对，一般都会。好乖哦。很少会动，而且。平躺吗？不动的。对。而且特别安详的。来，辣妈。我就前2个比较多，然后第3个有时候会有吧，后面2个很少，因为有一次我就听别人说过，说趴着睡不好，然后也没问具体为什么不好，反正我就说，那就躺着吧。是2号应该是辣妈，那3号应该是辣爸，是吧？为什么掉个个儿啊！好，现在问题来了，图上的哪一种睡姿会更容易打呼噜呢？曾经我们的生命生活与安全的老师讲过，就是最后这2种的睡姿，特别是趴着是特别不好的。第一，你不好呼吸；第二，而且你这样趴着睡，你是直接你的那个直接压着的。挤压的，所以呢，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4、5两种。我有一个闺蜜，她就是经常要打呼噜，然后不管我觉得她在任何的方向都有她的呼噜声，所以我觉得除了后2个，前面3个都很容易。我觉得应该是1号，因为很简单一个道理，咱们刚才专家在片里说了，他这个打呼是脂肪挤压这个气管，那么1号平躺，这个脂肪散下来力更多，受的更均，压缩可能更多。我觉得平躺是打呼最大的。对，我同意他的观点。对，因为还有平躺，你那个舌头就放松了嘛，然后就往后，不是舌后坠吗？我也比较同意这个观点。4、5号，健不健康我们且不说，但是基本上是不太容易能够打得出呼来的哈，都快闷死了。如果在2、3号这样的睡姿下还能打出呼，我估计会比较严重。所以1号是最容易打呼的睡姿。好了，刚才呢大家也进行了猜测，那么到底画面当中的哪一种睡姿会跟打呼噜有直接关系呢？接下来一起来听一听专家怎么说。究竟打呼噜与睡姿有没有关系呢？我们就从北京的唐先生这个真实的案例来开始说起。唐先生是一名自由设计师，平常的生活也很悠闲，可是从小养成的一种习惯却一直困扰着他。趴着睡觉，然后呢就养成了一种趴着睡觉的习惯，也一趴着睡觉就打呼噜。趴着睡，很多小孩惯常的一种睡姿。作为成年人也趴着睡，是不是导致唐先生爱打呼噜的原因呢？我们不得而知，不妨听听专家如何解读。趴着睡呢，实际上对人的呼吸是有一定影响的。首先，你趴着睡的时候呢，你的口鼻可能直接跟枕头去接触，影响你的通气。另外呢，我们的胸廓呢是有一个扩展的过程，这扩展的过程主要是向前来运动。如果你趴着睡呢，身体的负重呢就影响这个胸廓的这个做舒展，也会影响通气。说到这，趴着睡，由于成年人因为体重较重，趴着睡容易给心肺造成负担过重，呼噜自然不可避免。既然睡姿也是导致打呼噜的原因，那么哪些睡姿会导致呼噜，甚至导致呼吸暂停呢？针对打呼噜、呼吸暂停这样的病人来说，如果仰卧睡眠的话呢，是更容易发生打鼾和呼吸暂停的。如果他采用趴着睡，或者说俯卧睡眠的话呢，对打鼾、呼吸暂停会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那当然，他侧身睡的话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那么我们通常鼓励睡眠呼吸暂停病人采用侧卧睡眠。那对于健康人来说呢，他无论是仰卧睡和侧卧睡都是可以的，那么我们一般不鼓励他采用俯卧睡眠，就是或者趴着睡。我们都知道，站有站相，坐有坐相，看来睡也得有个睡相，才能获得高质量的睡眠呢。那么，要想获得比较高的睡眠质量，看来睡姿是非常重要的。您知道了吗？
了，学到了，对不对？啊，要想有高质量的睡眠，休息好，第二天工作有精神，睡姿是很重要的，而且睡姿是跟打呼噜有直接关系的。看了今天的专家给我们的介绍之后，希望大家呢对如果身边人或者你的亲人朋友有打呼噜的习惯的话，大家以后千万别觉得这是一件特别好玩的事儿啊，一定要及时的提醒他，因为打呼噜严重的话有致命的危险。我现在只想跟我妈说一句话，妈，下次爸爸再打呼的时候，麻烦你踹他一脚叫醒他，因为打鼾真的很危险。